欢迎收看今天的产业劲报，我是钟玉琪，马上来带您看到今天的产业动态。苹果砍供应链利润，台厂风险浮现，夏普营运计划曝光，2019营运拼3兆日元，富邦金支持四大运，提供7大类保，华硕营运长许仙月，金传倦勤请辞，高层未留中。来关心台股，台股加权指数昨天收在万点之上，主要推手是台积电跟金融类股。今天台积电稍微涨多休息，改由第一季财报亮眼的中小型股积极表态，像是特斯拉供应链和节能概念个股等。另外呢，雅股周五追随美股跌势，美国零售商梅西财报疲弱，引发美股下跌，市场关注将在意大利举行的 G7 会议。接下来请看今天的财经100秒。英国央行周四召开决策会议后，一如预期，利率按兵不动，但在最新经济展望报告中调降今年经济成长预测，加上央行总裁卡尼公开表示英国经济成长明显减弱，英镑应声重贬。中国互联网巨头阿里巴巴股价近日站上120美元，市值破3000亿美元大关。同时，阿里巴巴利用其拥有的大数据资料，持续布局线上支付、新零售及文娱等商业领域。杜媒报道，阿里巴巴的无疆界经济体已然成型。日本经济新闻报道，有关东芝要出售旗下半导体事业子公司东芝记忆体，原定19日举行的第二轮竞标作业，东芝考虑延后到5月下旬。丹麦哥本哈根基础建设基金昨天宣布，将在彰化投资3个离岸风场，总金额达新台币1800亿元，这将是外商首个纳入台湾供应链及台资的离岸风场开发案。意味着离岸风机国产化正式启动。新台电视正报道。VR 教育节登场，融合医疗生物化学，让教材更逼真。更多讯息马上回来。业界第一领导品牌善腾太阳能源热泵热水器，不用瓦斯燃烧，只要从空气中吸取热能，加上少量电力，就能把水加热，用1度电创造4度电的效能。省电节能高达75%，加热同时还能除湿、冷气、滤净，一机多用，省钱又环保，善用能源，疼爱地球。善腾热泵热水器是您最好的选择。The leader of sewage treatment equipment, Hassel. Taiwan R&D and manufacturing, patented vacuum drying filter press.Dehydration, evacuation, dry, all 3-in-1. The moisture content can be reduced from 99% to less than 15%, reducing the volume of clearance with no secondary pollution. Get the job done right the first time. Just choose Passel. 硬星电子专业服务，拥有30年卓越的线束代工及模组设计整合能力。无论是汽车电子。电机机械、资讯光电、医疗保健、照明光电、机器人线束、绿色能源，皆能完美优化产品，提供客户最佳解决方案与产品服务。顾客首选的事业伙伴，硬心电子。欢迎回来。全球都在发展 VR 应用，台湾究竟还有哪些拓展的空间呢？结合产官学界的 VR 教育节今天登场，超过20位专家、10多位虚拟业者一起来探讨 VR 跟台湾教育以及产业的未来发展，同时也展示了有趣的教材应用。左页费跟右页费，那我们大家可以把它走进到里面去看，我们可以看到里面有支气管跟气管虫，从器官表面到细部，或是细看人体皮肤跟骨骼构造，透过 VR 装置让医学教材更有趣，还有适合国高中的生物科教材，近距离看细胞结构以及化学科的原子塔，透过互动加深学习印象。也有业者将 VR 结合手势互动装置，模拟实验过程，降低危险性。
学生他不用直接在危险的环境，有一个 VR 的环境让我逐步去操作这个内容的时候，事实上他是不一定非要到实验室不可。那这样子对于这个知识的传递，还有你对一些知识点的认识的培养，这个是有直接的帮助。VR 广泛应用在影视娱乐、游戏产业、教育训练与商业制造等领域，其中教育内容涵盖远距学习、模拟训练、数位学习等多元整合。为了提升台湾 VR 教育发展，政府结合产官学界推动 VR 教育节，邀请超过20位专家、10多位虚拟业者一起探讨 VR 跟教育及产业的未来趋势。以前在高中是为了大学做预备，但是现在呢，高中本身就透过选修学校的特色课程等等的这些东西，让学生们能够更早接触到自己的兴趣，而且他可能就不一定去念大学了。所以说在产学研中间的这个流动呢，会越来越顺畅，这个是台湾的一个优势。结合我们台湾目前很蓬勃的这个设计相关的科技，再加上这个电脑资讯相关的这个科技的结合呢，我相信可以对我们人才的培育还有整个的产业呢有更大的一个发展。2016年堪称 VR 元年，台湾相关技术已发展成熟，在未来应用，产官学界也将积极寻找台湾 VR 发展的下个可能。新唐人亚太电视陈慧模、李晶晶，台湾台北报道。带您看到今天的国际重要财经报纸讯息。彭博社：苹果加码10亿美元扩大雷诺园区数据中心。金融时报：错过智慧手机成长爆发期，微软全力卡位下波人工智慧时代。华尔街日报：机器人全面取代人工趋势尚未成型。日本经济新闻：东芝半导体考虑延期竞标期限，期望有新的竞标企业来参与。前进花莲五鹤台地，带你拜访五鹤公主，品尝美味的五鹤咖啡。休息一下，马上回来。Life Unlocked。 凯入式螺帽专业制造厂，生产高品质高效率产品，荣获福特 Q1 认证，是全球汽车家电家具业合作首选。创新技术，多种规格技术支援。Be your best partner。 欢迎回来，产业直观带您前进花莲瑞穗乡的五鹤台地。因为拥有非常适合种植咖啡的地理位置，所以有台湾咖啡故乡的美名。我们带您拜访五鹤公主陈韵婷。24年前和先生从美国留学返台，承接家业，从原本的照顾茶园扩展到透过有机农法来帮助农民，进一步实现在地共荣。助人最快乐，为善最乐，对，大概就是这个关系。这个信念让五鹤公主陈韵婷坚持24年来，持续帮助在地农民推广有机农法。原本在美国留学的陈韵婷，在90年代和先生廖英旭一起回到花莲五鹤承接家业，没想到从单纯的照顾茶园到富裕咖啡园，累积的过程点燃他们振兴五鹤咖啡的使命感。我觉得很开心，是这些老人家跟我们一起成长了，慢慢的呢，年轻人看到了父母亲的成果，他们的心血有人欣赏，然后他们不会再心血白费，愿意长期永续来种这个咖啡跟种茶叶有机茶的时候，
他们也愿意回乡了。陈运廷指导农民有机农法和在地文化认知，自日治时代日本人国田正二手植第一棵阿拉比卡种的咖啡树，1940年代瑞穗群乡咖啡种植面积高达200公顷，年产量约20万公斤，供应日本天皇。但在战后1953年，全台咖啡仅剩4.9公顷。现在陈运廷不仅成功富裕咖啡园，也让家乡孕育出独特的蜜香红茶。那我回到家乡以后，就跟妈妈说，为什么你们夏天要撒药？她说，因为小绿叶蝉很多，被它吸过的茶叶呢，就不会再长大了，就会破坏我们茶这个茶园的生长，就没有冬茶可以采收了。所以我告诉她说，我们有小绿叶蝉，太棒了，千万不要破坏它，一定要保护它。有小绿蝉吸过的茶叶呢，才能产生那种化学变化，茶叶才能在烘焙过程中产生蜜香的味道。1973年，在农林厅大力推广下，五鹤茶香遍地，成为台湾茶中的后起之秀。加上花莲五鹤台地拥有生产优质咖啡的绝佳地理位置，北纬23.5度，因此有“台湾咖啡故乡”美名，享誉东洋。陈运廷回台后，积极推广茶与咖啡，并打造复合式平台，引进多项农民种植的有机产品，实现在地共荣的友善环境。现在看到外面那么多游客坐外面喝咖啡，享受这样的风情，然后进来就闻到满满的茶香。我们大家，在这个快乐的环境里面，我觉得最大改变就是我们留给我们的下一代的子孙一个更好的环境，更有机的环境了。这是我们大家都很期待的事情。OK。二代接班的陈运廷将所学的行销管理知识运用在茶园和咖啡园经营，要用五鹤在地的茶香与咖啡香和农民种植的温润情感，迎接每一位造访花莲的游客。新唐人亚太电视叶喜宏、李晶晶，台湾花莲报道。带您看到下周有哪些重要的财经活动：七国集团财长会议，中国主办“一带一路”国际合作高峰论坛。富邦金、国泰金、星光金控法说 ，MSCI 公布2017半年度指数审议结果。谢谢您收看今天的产业劲爆，我是钟一奇，我们下周再见。